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张雅琴，欢迎收看今天晚上的年代晚报。在今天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在今天柯文哲他一如外界所预期的，在今天说他要请假三个月接受调查。但是我们要看到今天的记者会跟大家来解读，我们看到了眼泪，我们看到了道歉，我们没有看到真相。最简单最简单的916万这个部分，那到底钱去哪里了？柯文哲说钱都在，但是钱在哪里呢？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的三个重点，第一个就是柯文哲今天的记者会，记者会当中有一半的部分是有疑点的，我跟大家讲疑点在哪里。第二个我们要讲的就是金华城的部分，因为我们知道呢，就沈庆金还有应小薇在今天晚上呢马上就要开声押庭，声押庭呢就是可能会被押起来。不过另一方面有独家的内容，就是沈庆金他早就知道有这个风险，但是他觉得他想要来拼交保，所以跟一个王姓的富商来借钱，说希望能够瞧一些现金，看看几千万什么的，万一到时候要交保。第三个我们要看到的，就是在今天的相关的事件当中扯到了，就是应小薇跟沈庆金还有跟柯文哲的三角关系。因为大家要看到的，今天呢应小薇为什么要被押起来，因为他当的是一个牵线人。请问你牵线人当中签谁？签沈庆金？签谁？签柯文哲？沈庆金有事，你认为柯文哲不会有事吗？所以在今天晚上我们会连线，今天晚上的重中之重就是看到沈庆金他会被交保还是会被声押羁押禁见。好，我们今天来告诉大家，包括了您可以看到的，就是今天呢柯文哲请假三个月来接受调查，而独家的内容是桃珠引援卡住沈庆金的金流，所以他现在连这个交保费可能都拿不出来吗？那我们首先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在今天我们讲到的负起责任，负起责任请假三个月，但是我们说呢，他说钱都在，那我要问的是，你钱都在，请问你钱在哪里呢？今天为大家挑战的就是柯文哲跟沈庆金。那我先讲到柯文哲的两度道歉，他今天在现场鞠躬了，跟大家道歉了，说自己是思虑不周。可是我要质疑的是，你柯进办给穆可1300万、哦、说是什么权利金，然后呢穆可又被发现1300万里面又吐出来给柯文哲450万，我觉得这个事情你怎么看，你怎么样看来看去，这根本就是一个什么，根本就是把小草的捐款洗成柯文哲的钱呢、啊、所以柯文哲今天讲半天在讲什么，他说啊，450万到我个人账户，但是我都做公用，你知道吗？我们的独家内幕是昨天晚上才在捐呢，昨天晚上450万捐给10个单位耶。我请问你为什么昨天晚上才捐？我问这个问题，我们同事就说啊，被抓包啦，被抓包赶快捐。所以这个事情就是你一开始钱退到你柯文哲账里的时候，你是要把它吞下去的，你是昨天才捐的，昨天晚上捐呢，这真的是太难看了。然后他说我都交给周瑜修，问题是这是你的户头哎，是进到你个人的户头哎。我跟大家讲这是什么，这个图啊画的就非常的清楚嘛，非常清楚。一开始大家在讲说柯文哲的进总怎么会给1300万给穆可，他们说哦经营管理啦，又说是什么权利金，讲不清楚对不对？现在知道真相是1300万里面400万吐给柯文哲，后来刚刚说不是400万是450万。那我今天就跟大家讲，那我请问你还有个问题，今天也没有讲清楚，你不是买了4300万的商办吗？你要不要信托？那我今天讲，这也是被大家发现的啊，林彦凤发现才知道啊。就是你五月什么时候？你可以说呢，4月8号的时候，这个监察院退回来，你5月10号就跑去买这个房子，5月16号就帮你儿子开公司，然后5月19号520的前夕，你跑去民进党那边呛虾，然后说，哎，高房价，大家很在意，你不觉得讲一套做一套吗？你自己偷偷的在买这个豪华商办，然后你骂人家说啊，这个什么购物困难啊，什么困难啊，都是你在讲啊，有够假呢。那我今天只问一个部分，我请问一下柯文哲，你只有这笔吗？你用现金买房子只有这笔吗？你如果再被发现的话怎么办呢？那我要跟大家讲，今天就是关键。为什么柯文哲昨天有一些人说，哎，你不要这个请假啦，请假到底谁会来接这个代理党主席啊？很多人很挫嘛，那反对派有出现。可是最后柯文哲为什么要这样做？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他现在只要离开这个位置，他清清凉凉，他不用去回答你们任何问题。照理来讲，这个应该是减掉调查的，但是说我们这个中评会调查，中评会
以民众党来讲是重重拿起轻轻的放下去。第二点，他为什么这样做？因为他逼到不行了。我跟大家讲，他已经被发现木可吐钱给柯文哲，还有一个更夸张的第二份合约，他说要把净总的收入的十分之一给木可公司，所以才会出现说怎么会给木可1500万，因为你净总有1.5亿的捐款，你就要给人家10%，就是十分之一，就是1500万。那我今天看到他们讲了半天，我只问一个问题，今天记者会都没有讲啊，他说这个合约这样不对啦。啊，请问合约谁签的？木可的老板是李文忠，木可跟谁签？竞选总部，竞选总部的负责人是谁？竞选总部负责人是黄珊珊啊，那是黄珊珊跟李文忠签的吗？如果不是黄珊珊，那是谁呢？是陈志涵吗？陈志涵他是副总干事，那如果不是陈志涵是谁呢？柯文哲不知道吗？这个合约从头到尾今天记者会都没有讲清楚。我说这个合约，这种丧权辱国的合约到底是谁签的？柯文哲跟李文忠跟黄珊珊，你们到底谁要讲清楚？大家记者会讲完都没有用，所以今天记者会在干嘛？柯文哲这边鞠躬道歉啊，所有的人鞠躬道歉。陈志涵在那边哭，陈志涵的哭大就说：“你这什么哭啊？你上次蓝白合也在哭，你到底哭什么？能不能够讲清楚啊？”那柯文哲今天讲说：“我是用一人政党出发，不会一人政党结束。”当柯文哲讲这个话，他就知道民众党会一人政党结束了。那重点是我跟大家说，问题在哪里？整个记者会，我不认为说疑点重重。我跟大家讲疑点重重嘛，你4300万的这个商办，你到底要怎么处理，对不对？那为什么木可要吐钱给你柯文哲本人，对不对？为什么你商办要买你个人的名字，对不对？为什么你要签一个给人家10%的这么一个合约？也就是说，他心里就想到，这就是个洗钱的概念呢、啊。我柯文哲竞选总部，我赚了1.5亿，我就要有十分之一给木可，木可再吐给我柯文哲啊。所以今天柯文哲从头到尾在解释的什么？说我把你的钱都当钱，我把小草的钱都当钱，我不会把这个钱给拿作自用，我不会。你说你不会，可是今天的证据全部都是你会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他们为什么要这样鞠躬。有一个小草就留言说，他们鞠躬，因为叫他们的眼神不敢跟镜头来接触啊。柯文哲不敢接受访问，为什么？一讲就出包啊。那我跟大家讲，因为现在整个事情到柯文哲已经离开这个位置，可是柯文哲的政治现金假账到现在还说不清楚。你告诉我们嘛，你太太在花4300万现金买了豪华商办之后，你还有钱去看1.2亿豪宅，然后你还有钱去看2.7亿的豪宅，请问你的钱怎么来的？那重点是柯文哲还有个事情，柯文哲马上可能得到的消息可能是明天就会被约谈，因为他的金华城的图利这个部分很难跑掉了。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事件当中，他的心中只有自己，而完全没有顾及到小草。我今天跟大家讲，当然了，现场大家很多人就说，哎呀，很可惜啊，干嘛他要这个离开现场的位置？可是私底下那些民众党的人都说，好嘞嘎仔，阿伯民众党就完蛋了。那我们今天还要告诉大家的还包括了什么？他们两个在飞机上面一起同机的照片被发现，结果我们赫然发现的内幕是什么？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其实应小薇跟这个沈庆金他们已经认识非常多年，而应小薇跟沈庆金的弟弟沈庆光都是黄复兴党部的，而应小薇帮沈庆金不是只有从金华城开始，从当时最早的双子星就已经开始了。我们在今天还有他们有一些非常应该讲说错综复杂的一些关系。那我们在今天的内容当中呢，还包括了不分蓝绿的你怎么看？你怎么看？首先看到的就是在台北市大安区的这个酒店，真的很夸张哎，黑帮打架打到这个地方去砸场哎，甩棍灭火器全部都来了，这扯到了所谓的竹联帮当中有内幕。另一方面，我们再来看到风水师哈，金华城有什么问题？太多蛋了，他说有3颗蛋。为什么讲三颗蛋？大巨蛋、小队的蛋，还有金华城的蛋。另一方面，我们再告诉大家，我们也关心的，传出来教宗想要访问中国，所以台湾跟梵蒂冈的关系是不是出现变化？外交部长林佳龙今天郑重的否认，以及来告诉大家，卢秀燕今天开金口了，未来说所谓的蓝白合是卢科配吗？在今天几乎已经是证实不会是柯文哲。那不会是柯文哲是谁？你要跟民众党的谁配？是黄国昌吗？我觉得也不可能是黄国昌。哎，他跟蔡壁如很 match， 不会是所谓的
卢卢配吗？好，我们在今天内容当中呢，首先来告诉大家的就是柯文哲在今天鞠躬道歉。其实在这里哈，内幕重重，而且经过了整个的角力，整个的角力本来在昨天晚上哦，大家看到的那个所谓的相关的工作汇报，其实是有一点像柯文哲希望大家能够慰留他，说你不要这个请假，你不要干嘛。可是根据了解，在里面讨论这个话题的人不多。不多，就是慰留的氛围不到，所以柯文哲自己鼻子摸摸，就是说呢，他必须要来这样子一个鞠躬道歉，然后呢，他必须要请假三个月。但是呢，黄珊珊的问题呢，假账风波，黄珊珊来说明。我跟大家讲，黄珊珊说1900万的账有问题，然后干嘛干嘛，他讲的全部是旧的，完全没有新的。你没有告诉我钱在哪里呢？你们告诉我说钱都在啊，钱在哪里呢？你的账没有报出去，你的钱在哪里呢？今天这个记者会是一个失败的记者会。你可以告诉大家，今天呢，柯文哲这是最后大家一起鞠躬的记者会。今天3:20出来在记者会鞠躬道歉5秒钟，而且宣布请假三个月，暂别主席的职务，自请党内的中评会来调查。那我跟他讲，第一个，他说钱都在，要负最大责任。柯文哲表示，一连串的事件重创民众党的声誉，影响的形象，而且在这里鞠躬道歉，他要宣布请假三个月，自行调查。他强调钱都在，只是呢，这个会计是登记错误，还有竞选总部没有复核。如果重来，一开始应该要成立财务监督委员会。第二个就是个人思虑不周的坏习惯。柯文哲说，整个事情他要负最大责任，错在完全信赖与信任。他说，一个人政党出发，不会一个人政党结束。可是我跟大家讲，他都说自己思虑不周。他之前说我没有报过这个总统的账，你记不记得蓝白合？蓝白合他当时要翻脸的时候，他要撕毁承诺，也说我思虑不周。你今天什么都思虑不周，你真的洗洗睡了？你去当医生就不得了了。我不知道你开刀还是干嘛，他不会有开刀了哈。你都思虑不周，你还要出来选总统？你除了赚钱，你还有什么理由嘛？然后我们再来看到呢，今天4300万的商办是所有事情的源头，他竟然讲不清楚，而且他改口，他说本来说我4300万商办是我自己要用的啊。然后陈志翰就说，你看嘛，像蔡英文也有个人办公室嘛，就大家都说我们的办公室都是租的，结果他今天就改口，他说啊，我们民众党团要有个国会办公室啦哈，那但是思虑不周啦哈，希望把房子做信托之后归民众党或所有公益团体可以承租。但是我跟你讲，今天再问他信托，他就不讲了。他说我一切都是按照看律师该怎么做就怎么做。然后今天赖瑞荣就说，你说信托根本是假的啊，信托到最后那个房子还是你的啊，可以留给你家的小孩啊。那我们今天看到在这里呢，还要告诉大家的是什么呢？我们就说今天报账这个哈，黄珊珊说的清查之后有7笔分别列在石勒尼奥穆可还有嘉盛媒体行销4家公司，一共报了1916万4311块，7笔没有任何的资料。嘿、hey, ，之前这4家公司916万呢，现在变成是多少？1916万。他就说呢，有一些钱没有报去啊，我们会补正。哎，但是问题是，没有一个会计师事务所，没有一个会计师要帮你们。你今天都是你们民众党自己讲的啊，你怎么缴这个账是对的？那至于你讲到两个合约不平等合约，说为什么科进办要把1/10的收入给穆可？那你把合约公开啊，今天小草全部炸锅啊，你合约公开啊，上面的甲方乙方是谁，谁签的啊？你今天只讲说全部的问题是李文宗，请问另外一边是谁呢？是柯文哲还是黄珊珊呢？是谁签的呢？这个答案完全不给。好，那我们今天还要来告诉大家的就是许光汉被说他今天想要去当这个我们说内政部的那个替代役哦，但是有人说你是不是有特权，那他们是否认的哈。另外应小薇她演过射雕英雄传，她是女星出身哦，还有应小薇跟沈庆京两个人的连结。另外应小优的男友也被起底说他是知名的情色大亨，情色大亨不是说他情色，是说他经营的事业。另外今天我们要看到珊珊台风在日本呢掀起了整个的风潮，也就是说灾情，但是台湾女生硬要去登这个富士山被日本人骂爆了哈。那我们今天就来告诉大家，今天这一切的骂爆我还是忍不住要讲哦，因为张其凯是民众党的不分区的这个立委嘛，我真的觉得张其凯是被这个柯文哲给卖了，应该讲被柯文哲给骗了，他就认为柯文哲讲的不会说谎啦，他不是这种人。结果你知道吗，我们不是昨天就传出来说穆可公司有退钱，有汇钱
400万给柯文哲。今天才知道说，哦，因为呢，他就是说，哎，你那个所谓你竞办给我1300万，那我就给你400万。不过后来说不是400万，是450万更多，对不对？这个已经大炸锅了。结果呢，他上节目，据说上黄伟汉的节目，整个啪水都要喷出来。他又说400万那是放话啦，不是400万，是400多块啦，是400多块。我真的觉得他很尴尬，我不知道他心里。我认识他，因为他以前也是知名的节目主持人嘛。我觉得他现在可能要唱那英的《出卖》，这《出卖》是什么？到这里啊。你的多情出卖我的爱情，赔了我的命，我卖了一个世界却换来灰烬。就是很多小草是这种感觉啊，小草被烧掉变什么？不是杂草，小草被烧掉的那些草它就会灰飞烟灭，太阳一出来就全部不见了，尸骨无存啊。你一口都无把我吞呢，哦，你全部拢拆家落吧，我实在嘛感觉讲，你民众党有够凶呢，敢会使安呢？好，我们来看到在这个内容当中包括了什么？包括了柯文哲请假3个月来自请接受调查，独家内容上亿公关费哪里去？上亿公关费是沈庆金要疏通金华城的公关费，他疏通的时间刚好在柯文哲任内，哇！变啊！今天传出来有一个林姓的副市长，但是柯文哲知不知道呢？上亿要怎么分呢？今天我们再来看到的，今天包括了就是柯文哲，有人送他芭乐，而且呢，有人说他是跟这个沈庆金的阿拉丁一样，一许愿都可以。今天已经到监察院要求弹劾他，还要告诉大家，沈庆金他要筹交保费，跟谁筹？他竟然连交保费都付不出来吗？独家的内容，还有看到的陈世凯今天接交通部长哈，那再来告诉您的就是许光汉特权这个说法，因为许光汉他要到内政部来当我们的替代役。那今天还包括了范迪刚拉警报，但是外交部长说安了。另外，今天晚上看沈庆金会不会交保，还是要羁押？传出来明天就会约谈柯文哲有关于金华城的这个部分。好，我们来看到在今天的新闻重点。在今天新闻重点当中，一连串的内容，大家关心的就是柯文哲今天的记者会。而在今天的记者会，该道歉的道歉了，该说要请假3个月的请假了，但是所谓我刚讲到的争议完全没有回答，完全没有回答。请问你这个所谓的一次说清楚是什么？一次说清楚是跟你讲说我再也不说这个问题了，可是你今天现场完全没有讲清楚啊，那请检方调查好不好？我们的报道。好，我来告诉大家，今天柯文哲告假党主席3个月，谁会来接呢？传出来好像不见得是黄国昌。另一方面，应小薇、沈庆金今天晚上要看看法官怎么判定他们，以及看到今天柯文哲的落泪。经报8月29号。8月29号呢，我们就来告诉大家，柯文哲暂离党主席掀三风暴。第一个就是致命的抽成合约曝光。我跟大家讲，不要讲什么漂亮话，最重要的就是2个合约把他给压垮。那个合约就是标准的抽成，标准的把小草的钱从柯文哲竞办移到柯文哲的口袋里面。然后第二个就是沈庆金跟应小薇过去同机的照片被揪出。好，我们来告诉大家，今天柯文哲哈，他3点钟记者会，他暂离主席，而且请假3个月，致命抽成的合约曝光。第一份合约就是柯文哲他把肖像授权给木可公司，所以呢，因为是授权，那木可公司就给柯文哲个人账户450万。450万，我跟大家讲，如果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你干嘛要捐呢？就像我们讲，黄珊珊说，我没有错，我为什么要辞职？如果你柯文哲拿了这个钱，不是今天才拿到，不是昨天才拿到，拿了很长一段时间，昨天晚上江门哦，变色名卡等位捐钱呢，有够难看。我们有独家内容。第二个就是第二份合约太扯，就是我们刚说把柯文哲竞选总部变成木可的下游厂商，你竞总1/10要给木可公司，但是因为竞总他用兑换小物得到1.5亿的捐款，就要分好1/10，就是木可给木可1500万。然后今天记者会就说啊，不对了，不对了，他们的算法不对，不能付给他1500万，你要退我1360万。那我请问你，木可不是关了吗？怎么退？还是你家里的账号自己转一下？那我再告诉大家哈，1360万嘛哈，那上亿的公关费烧到柯文哲，这个上亿公关费，我讲的就是沈庆金的金华城，金华城才是真的柯文哲最大的问题，因为金华城我们之前讲到盖章的就是柯文哲。金华城我们也讲到，就是说
在第一任的时候柯文哲都不碰，第二任为什么碰？第二任因为黄珊珊当副市长，第二任因为我们看到应小薇卯足了劲去发表了非常多的这个会议，包括了有23场，然后参加就有30场。你可以看到呢，沈庆金哦，现在他跟这个检方供出来说，我为了这个金华城的容积率哦，我付出了上亿的公关费，检方就说上亿公关费不知去向，他们要查。那现在呢，传出来沈庆金供出了官员林清龙，传出来了，林清龙是谁？当时2014年柯文哲在的时候，2014年到2018年是担任柯文哲台北市的副市长，那2020年担任高雄市的副市长，到现在，那我们一定要问他的态度啊。剪掉说，哎，沈庆金是模糊焦点，你随便乱讲一个人，也许是这样子，但是我们去问说，哎，他乱讲这个，你有没有回应？但是很奇怪，林清龙跟我们的南部中心没有回应，没有回应，我们有求证，他没有回应。然后我们再来看到呢，检方就说，为什么哈？今天有3个人。我刚刚讲到他们都要声押禁见，包括了沈庆金还有应小薇，最主要就是他们有一笔4500万的这个所谓的公关费。这公关费啊，他就是说办这个场合啦，有人说不得了，哎，如果你办23场，4500万，一场大概是200万。但问题是因为你应小薇本身是台北市议员呢，你市议员不可以拿这个钱，你拿这个钱就是贪污治罪条例嘛，所以这贪污治罪条例就要来办。但问题是你这个4500万柯文哲知不知道，还是上亿的金流柯文哲知不知道，这都是一个问题。那我们回到这里再来看到呢，就是金华城的部分。金华城的部分今天也是大爆炸哈，大爆炸，先是同机的照片曝光，这张照片很明显，这是应小薇，这个是沈庆金，这是高嘉瑜在昨天晚上12点抛出网友在2015年9年之前爆料应小薇跟沈庆金一起搭飞机去澳门的照片，就说你们两个就是一路人嘛。那我们还原当时2015年，的确我们找到了资料，有人在脸书的爆料公社说，哎，有朋友带到澳门的班机上拍下了两个人比邻而坐，两个人都在滑手机。应小薇回答是巧遇，然后他有告网友，但是不起诉。那后来呢，今天扯到干哥哥，是台北市议员钟小平说，沈庆金是应小薇的金主，也是结拜的哥哥。那你知道应小薇光是为了金华城办了23场的活动。好，另外还有一点，昨天不是传出来说，其实两个人都好像要躲避检方，因为我们知道呢，这个沈庆金据说虽然在家里哦，但是一听到检方来的时候，他躲到密室去。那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你躲到密室啊，你被检方找去约谈，你怎么还发了一个签字文？因为他找的非常厉害的两个律师，两个律师现在正在攻防，好，两个律师有办过319枪击案的啦，有办过什么鼎新这个混油案的，都在帮他攻防。那个时候可能早就写好，他因为他早就收到了这个通知书，因为检方已经发传票给沈庆金，叫他9月5号到案。9月5号到案呢，他可能就做了一些准备，但是呢，他可能是不是他告诉应小薇，还是有人外泄给应小薇？应小薇呢，在约谈的前一天，8月27号的晚上，突然就要逃亡，因为他是礼拜二晚上，他先在桃园国际机场说要去香港，被人家说对不起，你被禁管了，他就离开。离开以后，竟然跑到台中清泉岗机场想要闯关出境，然后廉政署赶快就派员把他拦下来，就认为说你就有逃亡的事实嘛，就把他拘提到案。8月28号只好提前大搜索，因为8月27号他已经要跑了，所以8月28号赶快就提前大搜索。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看新闻不能看他表面的状况，表面状况什么？就像柯文哲他们今天在现场，每个都很稳啊，保持微笑，卡北起笑，就很保持稳。我跟你讲，他们心里都是很挫，你知道吗？因为那个钱根本都不拢。然后你看这个应小薇，他昨天晚上8点的时候，他先被移送到北检复讯，他还笑得很开心啊，说啊，我觉得尽量帮忙厘清，我觉得很棒。可是你为什么没有告诉我们你是逃亡，你是杀到台中要跑到香港去？你如果没事，你干嘛跑呢？然后再来看沈庆金比较晚，昨天晚上10点半啊、也出来。那10点半，你看他也是保持微笑，他77岁，状态还不错。然后他是在曾任高检署检察官的律师岳芳如的陪同之下抵达北检。我们今天看到这一切的发展，我们再告诉大家，其实很多事情的发生呢，都是有它的原因。既然我们说哈，对于柯文哲来讲，他今天早起时哈，
走去割头毛啦，走去割头毛。为啥讲割头毛哈？你可以看到呢，他今天呢、啊、就是这个简淑培跑到监察院，就说我要弹劾柯文哲，因为为什么呢？他就说对柯文哲进行弹劾，他说柯文哲就像是金华城沈庆金的阿拉丁神灯，要什么给什么，甚至给的更多，没有更少。明明要的只是保障120,000平方公尺的楼地板面积，这是人家沈庆金要的，可是柯文哲竟然大方奉送给你到840%。柯文哲今天剪头发，9点出门，头发哎如同杂草，哎剪完 settle 嘛是北外。但是呢，台湾国理事长陈俊涵一早到柯文哲家里面放芭乐，他说你开的公开透明 SOP 都是一连串的芭乐票，你本人就是最烂的芭乐。好，另一方面，李孟燕是之前的交通部长，因为婚外情8月19号请辞，结果在今天呢，就是新任的交通部长出来了，就是陈世凯。陈世凯是行政院的发言。那陈世凯的背景啊，当过赖清德2024的竞总发言人，也有非常多的不错的政治的背景，但是在交通他并没有太多经验。他就说呢，我会多尊重专业，我会多学习。所以呢，我们看到这一点，那陈世凯，那你要说李孟燕很有交通经验啊，谁知道你要搞小三小四，对不对？那我们再看到发言人谁接，现在是副发言人谢子涵站代，传出来发言人有林楚英来接任。他说如果接任，大家会在立法院扫一个丧案啦。他一直有点间接否认，他说不是他。好，来告诉大家很重要的，苏立文今天是最后一天在北京的访问。他昨天呢跟中共中央外办主任王毅进行会谈，讲到台湾问题。他说台湾属于中国，中国必将统一，他要美国停止武装台湾。但苏立文就说什么，他说我们无意跟中国脱钩。那苏立文今天跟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会面，张又侠又讲台独。好，预计呢今天苏立文是会离开中国。好，今天一连串的内容我们要告诉大家，当然大家会说啊，美国大选怎么样？美国大选现在就是贺锦丽的民调还是比较高，但是贺锦丽终于答应了第一场的电视访问。好，那我们今天一连串的内容，我们就先来看到柯文哲今天的记者会。我还是要向党请假3个月，你知道吗？自动申请调查，你知道。你们觉得今天很冤枉被叫来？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只能向检察官说。尽量就是帮忙，是我觉得很差。啊，你弄头发的。柯文哲，把那掐你家，把那票收回去。他犹如就是金华城沈庆金的阿拉丁神灯。新的交通部长就是陈世凯发言人，不是400万，应该400多。我几经思考，你知道吗？我还是要向党请假3个月，你知道吗？自动申请调查，你知道吗？我个人也要好好反省一下，我到底还能不能带领台湾民众党？印证传言，民众党主席柯文哲话说得重，面对种种争议，连环报决定暂别党魁大位。我要向支持者跟团队说一声抱歉了，你们都辛苦了。这段时间哦，你们出门会面对很多的责难呐、啊、前几场记者会，好，我们来看到面对民众的责难，今天记者会为什么他必须要请假？因为他的两个所谓抽佣抽成的合约被发现了，当中有一笔450万进到柯文哲的个人账户。谢谢大家，谢谢。率领所有党公职，深深一鞠躬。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召开最后一场查账记者会，账目争议一次解决，还要厘清到底柯文哲竞选总部和穆可公司到底是什么关系。柯文哲主席他授权给穆可公司全权处理他的肖像权，竞选总部跟穆可公司也签了一个约，这个约是竞总呢会提拨销售的总额，也就是这个小物的销售总额不高于10%来给穆可公司，穆可公司还有竞选总部对于授权金的理解出现了非常非常大的落差。我们要求穆可公司应该要退回争议的款项1360万元，1400万的这东西啊，你收管理费应该嘛？因为你要帮忙这个要寄东西的、啊，收个10%合理、啊，但是你不可以把我整个那个捐款的收入1.5亿算作是你的父母啊。柯文哲先是和穆可公司签订450万元肖像授权合约，穆可公司又和竞总签第二份合约，让竞总支付10%营业总额作为授权费用。不过第二份合约是谁签的？而争议的最终1500万元授权费又是谁拍板支付？柯文哲这样说：1500从竞总到穆可，我现在就我现在问过的，
除了李文忠，没有其他人知道的。授权合约模糊不清，又让靳总沦为木可下游公司，导致双方剪不断理还乱。而备受争议的账目短差1937万元到底去哪了？民众党也售出整面单据，强调钱绝对没有不见，金额相近，没有任何一笔钱是被挪用或者是不见。将来我们也会向监察院办理补证。柯文哲竞选总统，先是签订模糊不清的合约，导致必须支付高额授权金，再到账目漏洞百出，备受各界质疑。解释过后能否止血，打上大大问号。记者陈信明华三区小组台北报道。哎，我真的觉得很夸张哎！为什么这样讲？你说呢？这个漏报了1916万，你不用跟我讲1916万，你光是上次的916万，你都没有告诉我钱在哪里啊？你说钱都在，在哪里？钱在哪里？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柯文哲说啊，这个所谓抽成的这个合约哈，是只有李文忠知道。哎，你不觉得很奇怪吗？你智商不是多少？你智商是多少？合约是什么？合约是我李文忠跟一个人圈才会有合约，合约不是自己发生的，合约是有双方签订的。否则的话，我请问你，靳总为什么会花稀甘弯把这个钱1300万直接汇给木可，或者是我们刚刚讲到的1500万直接汇给木可？哎，公家是嘞，1300万大家看到，1500万也看到，还有很多笔耶。哎，你这样子讲起来太不负责任了。柯文哲竟然说只有他知道，没有人知道。告柯林，我们再来告诉大家更荒谬的是什么？更荒谬的是，我刚刚讲到这个450万，大家在看到这个很明显的就是在洗钱嘛，洗到柯文哲的口袋里嘛。柯文哲的靳总1300万，说是不管是权利金啊，不管是管理费啊，大家还吵了老半天，对不对？他汇给了木可公司，木可公司就汇了450万给柯文哲，因为之前以为400万，后来证实450万给柯文哲。然后你知道吗？我们的独家报道是昨天柯文哲急着找人要捐钱呢、啊。那我早知道我给你户头，你捐。给我，但问题是我不是慈善单位，他就要捐钱。这个是独家，柯文哲东窗事发，昨天晚上集捐大概有10多家的公益团体，所以在这里面他要捐出来。那捐出来，他今天人家问到他的时候，他没有否认，他可能不敢说谎，但是他不敢说实话，他就说哦，这个要问周瑜修啦，哈，这个钱他处理。我请问你，你个人账户的钱干周瑜修什么事情？你如果讲陈佩琪处理，我还相信。我们的独家报道看这个，然后我们再看到今天柯文哲记者会现场，我觉得最让人家心如刀割的是，他不断的在小草的伤口撒盐呢。他说：“你们的钱我都当一回事啊，我不会放到我口袋里，我不会乱花。你不会乱花，你知道吗？靳总的钱是小草捐给靳总的，靳总就不断的汇钱呢，1300万，还有1500万直接汇给木可。”你这不是乱花人家钱是什么？我们的独家报道。根据我们独家掌握，柯文哲是一直到记者会前一天28号晚上才把木可汇给他的400多万捐出去，总共10笔，每一笔都约45万元，分别捐给不同单位。直到记者会结束，柯文哲对于何时捐、捐给谁，依旧讲得不清不楚，是真的不晓得还是害怕了。民众党则是不愿多做回应，表示对于主席的私事不予评论，但这450万到底从何而来？好，我们来看到从何而来之外，再来看看柯文哲今天说他没有把钱乱用，大家就觉得你也实在是说一套看一套。我们听听看他怎么说。我也要向所有的小草们哦说一声抱歉，你知道，我这一路其实非常的努力，我可以说是日夜工作，你知道哈。但是在过程中哦，自己乱了脚步，你知道哈。我告诉大家哦，你们省吃俭用哦，捐出来的每一块钱，你知道哈，每一个支持的行动，我都非常的珍惜，你知道。我从来没有贪图个人的享受，你知道，也没有想到说因为我的疏忽还有这个草率，你知道，辜负了大家对我的信任，你们的愤怒。不满、责难，我都要概括承受。接下来的3个月哦，我会静待党内的调查结果，你知道，我会好好思考，你知道，怎么替台湾继续服务。好，我们来看到真的哈、哦，谢谢了，不用继续服务，好可怕，钱都不知道到哪里去。那如果今天小草可以拿当时他们买那些小物的钱，其实可不可以去跟民众党要求退款？因为可以要求退款呢、啊，我不想捐给你啊，我捐给了你们去选举拼你们的政治，结果转一圈绕到你柯文哲口袋，绕到你太太去看1.2亿的豪宅或者是2.7亿的豪宅，我都是不敢呐，我都不爱安那样。那回到这里还有一点，昨天跟大家讲的嘛，就是扯到金华城，金华城的陶朱影园一户多少？一户是来到18亿，而且一坪是600万。重点就是他在顶楼美轮美奂的地方啊，他可以做唱歌，哇，那感觉不得了，可以遥望 KTV， 遥看大。
巨蛋。但问题是，柯文哲被人家爆出来说，常常跟这个我们讲到沈清菁见面，而且去唱歌。有传言的说法是唱好几次，但是柯文哲今天说只有一次，他认得唱歌只有一次。但是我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蒋正人唱歌只有一次？因为他说呢，我是为什么呢？我是说哈，我从来不会否认我认识沈清菁了哈，他有请过我一次，那是选后了。选后他看我没有选上，要慰劳一下，那就一次。我觉得这个东西很多人都是炸锅，觉得说这不是实情，因为选后是2024年1月份选后，可是有关于柯文哲跑去陶朱演员唱歌的事情，去年就有传出来，你不会有时空落差吧？你那时候还没选嘛，所以你的意思就要把它切割，他是要把它切割，说我唱歌都是在这些金华城的事情之后，也就是他必须在2021年9月之后，他才是安全的。可是怎么可能？之前去年就有，2023年就有传言你去唱歌，而且不止一次。好，他说一次。那今天我们看到呢，这个是谁？财信传媒董事长谢金河在2022年在脸书有分享在陶朱影院的顶楼办的这个宴会的照片，包括了当时前台中市长胡志强、台中院的创办人刘太英、金人保集团董事长许胜雄等大咖都有去。谢金河说，还有过去登上富比士排行榜的河南王任申都在，90多岁，身体还很硬朗。好，我们呢可能没有办法受邀去唱歌或了解，没有办法进去拍，我们就来现场看一看他们去过的人怎么说。独家报道。我从来不会否认说我认识沈庆京，不可。我当台北市长这么多年来，很多这种才对我来讲，财团老板也是就是一个市民嘛。我去唱歌有他请过我一次，那是选后的，选后他当我说啊，也选不掉哈，感觉爱味道姐就这样。尽管好，我们来看到这个地点在哪里呢？看一看。坐落在北市信义区的指标性豪宅陶朱影园是威金集团的杰作之一，除了外观超醒目，在顶楼还设有一处高级餐厅。前立委高嘉瑜就爆料，柯文哲曾受邀到这里唱歌。金华城案闹得沸沸扬扬，关键人物柯文哲到底有没有私下接触沈庆京？柯文哲有没有到过这个沈庆京在陶朱影园的招待所唱歌？柯文哲跟沈庆京之间有没有其他的不当的往来？毕竟能出入陶朱影园的身份可不一般。财信传媒董事长谢金河就曾在脸书晒出他自己受邀到顶楼餐叙的照片，露台上除了有绿树造景，望出去台北101等知名大楼尽收眼底。当天更是政商云集，包括有河南王之称的东域集团创办人王任申、前国民党大掌柜刘太英、前台中市长胡志强等人，显见沈庆京的邀约对象绝非等闲之辈。沈庆京是一个过去在政商之间算得很有说法跟人脉的人吧，对他来讲，陶朱影园或者说现在的金华城，他都要把它打造的成就是看起来很顶级的那种感觉。所以好，我们来看到呢，在这里就是这个事情可能还会有连环爆出来。那我们另外再来告诉大家，有关于这个沈庆京跟应小薇的部分，今天最新的发展，除了他们两个在9年之前同班机到澳门之外，另外今天有最新的发展，就是沈庆京找了两个律师，现在此刻正在进行这个马上要进行的羁押庭的攻防。他们都当过检察官，一个呢我们看到的就是呢胡元龙，他办过味全混油跟胖达人炒股案，岳芳如是特侦一组的相关的成员，最有名的就是扁案的部分。沈庆京被传出当时被发现的时候躲在密室当中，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他付出了上亿元的公关费，但是公关费到底流向何方？我们来看一下沈庆京最新状况。人家觉得今天很冤枉，被叫来。不好意思。威金集团创办人沈庆京卷入金华城弊案，在庭上坚决否认犯罪。29号凌晨5点遭声押进监，同样不认罪的还有他。会不会要离职呢？我觉得尽量就是帮忙，我觉得很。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应小薇被指控是金华城案牵线人，也遭约谈。检察官认为，台湾助理吴顺明涉贪受贿，有勾串逃亡之余，决定声押。检联兵分48路来搜索威金集团全部的公司，包括位在松山区总部里面的文教基金会，因为沈庆京疑似透过旗下的子公司汇钱给应小薇的助理，因此检联全面搜索来调查金流。沈庆京为了打通各方关系，从公司提领的公关费多达数亿元，目前还有上亿元不知花去哪里。检联怀疑还有其他明代跟官员受贿，但沈庆京全盘否认，也拒绝交代金流去向。
20号下午3点，应小薇的律师阅完卷后沉默走上楼，因为沈庆金曾指示威金集团旗下公司砸下4500万公关费给应小薇。虽然两人表示这笔款项没有对价关系，但应小薇之后开了约30次协调会，每次都收到200万元金流，还让助理吴顺明分批提领现金从男友王尊凯的账户里，涉犯违背职务受贿罪。尤其金华城的融金加成，制造了维新集团高达100多亿元的利益。应小薇为了非选区的都干案，在这里整个事件的发展呢，他被算是金华城议员。好，我们就来说呢，其实应小薇跟这个沈庆金他们呢，在9年之前的这个合照被曝光之后，很多人想知道他们的关系是什么。我们进一步往下看，一个应小薇跟沈庆金的连结，一个是沈庆金跟柯文哲的连结。你看，这是2015年同班机的状况。你看，这是去年8月6号支持选立委的情形。应小薇跟沈庆金在2015年就前往澳门同机，然后沈庆金曾经是台股四大天王，前进中国市场之后，2002年回到台湾担任国民党的中常委。那应小薇是在2010年当国民党的议员，连任到现在。2018年到现在6年当中，他召开了30多场的金华城的协调会。然后沈庆金1988年创办了一个文教基金会，应小薇就担任秘书长。沈庆金曾经在去年8月中正万华选战蓝提名难产的时候来支持应小薇。还有一个沈庆金的弟弟，就是国民党中常委、前中工董事长沈庆光。周小平就说，沈庆金、沈庆光兄弟跟应小薇都是亲密的政治战友，都是黄复清的系统。沈庆金的爸爸沈春池中校退伍，弟弟沈庆光是国民党中常委。黄复兴系统，那黄复兴系统的应小薇也跟两兄弟很熟，我们就来看到有什么关联。2020年，郝龙斌选党主席，寻求黄复兴支持，找到沈庆光跟应小薇的干爹金恩庆，让应小薇能够当中常委。10年前双子星案的时候，应小薇积极的揭弊，结果在这里面呢，质疑是威金旗下中华工程的门神沈庆光当过中工董事长，也被认为说是指控涉嫌图利的果菜市场改建案的建商。所以这里面有扯到很多建案相关的部分。那跟柯文哲的关系呢，当然就是我们刚刚讲唱歌的部分。2018年，柯文哲在圆山饭店举办双城论坛，款待上海副市长周波，沈庆金就是座上宾。好，看完这些，大家也想知道应小薇过去还是明星嘞。那我讲明星之前，先讲哦，许光汉哦，他呢29号今天呢在成功里举办这个一别甄选，他抽中了内政部的公益大使团。就有人质疑说，你是不是开先例？内政部说没有没有，我们这次有7个员额，你必须要杂耍模式、歌唱、演艺技能才能入选。演艺技能他是没问题了。那应小薇呢，他在1984年20岁出道，首一次演的是潘英子版本的《神雕侠侣》哦，这《神雕侠侣》的这么一个剧照。然后呢，他出演过《鹿鼎记》《新西游记》《刘伯温传奇》《包青天》，2000年演出最后一部电视剧《神仙动员令》，他演观世音，所以到2010年才来当选议员。那我们看看他的男友也被起底，他的男友据说有一些黑道的背景，号称是情色大亨了。那名字呢，就是我们讲到500万交保的王尊凯。那他有一些台叫松氏，松氏本名叫情趣 S 台，是付费频道。另外有个松公，2016年被发现联络地址是应小薇在万华区的一个服务处。那最近他们两个是力推所谓的综合格斗，也做了一些事情。那我们再来看到，不要忘记黄珊珊横扫日本，我们讲的是珊珊台风哦。到下午5点为止，3个人死亡，82人受伤。你看哈，全球的模式当中又有一个估计，珊珊台风在日本之后会来个回马枪，会接近台湾，但是气象署说可能性并不高。那有一个就台湾63岁女子，她在台风天硬要爬富士山，结果下山脚扭到，叫人家斯密马森帮我背一下，所有日本网友都炸锅说，你是不是应该要付钱呢？我觉得台湾是不是惯坏了，到了日本也这样。好，我们的报道先看许光汉。好，广告之后回来，我们要来看的就是呢，这个金华城的风水成为一个话题，3个球实在是太多了。另一方面，柯文哲的现金单据刚刚又被抓包，怎么会出现10天前的木可发票？发票10天前先开的吗？马上回来。
好，欢迎回到现场，我们来告诉大家呢，在今天引起瞩目的、大家关心的，就是金华城的风水问题。金华城风水问题，你看金华城在这里，小巨蛋这里，大巨蛋在这里，就是三个都是蛋，双蛋夹击，比较小的蛋就是金华城煞气就很重。风水师刘伯温说，以前基隆河截弯曲直，破坏了地理命脉，所以导致这块土地纠纷不断。但是大家要问的是，那民众党的风水出在哪里呢？民众党的风水为什么一路走来不是哭就是哭就是钱？我们来看看今天陈志汉落泪，但是小草不领情，说他每次就哭。我在这地方还是要表达一个抱歉。柯文哲鞠躬三秒钟致歉喊话，对不起，让大家失望了。不止台下支持者红了眼眶，战狼小姐姐陈志涵也哭了，先是皱着眉头泪眼汪汪的看着台上的柯文哲，又低下头频频拭泪，上一次哭是在这里。继蓝白合柯文哲签下6点协议后，陈志涵在马办门口激动落泪，柯文哲总是那个能让战狼落泪的人。被争议缠身，最终选择请假，这场景对小草来说只有300万分的不甘。现场的支持者举着只要柯文哲担任党主席的标语，力挺阿贝到底。但其实柯文哲请假消息前一天傍晚就流出，在干部扩大会议当中热烈讨论。新闻都是怎么样？都是流出的新闻。然后每次只要问他们的发言人，都说不知道、不清楚、不回应。所以呢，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是民众党应该说柯文哲个人在演一个戏嘛。听到这惊人消息，在这里哈，可能如果是真的像这个陈伯伟讲的是演一个戏嘛，那每个都是戏精了，只是他们很难得到这个认可，因为演的实在是有点 over。有点 over 到，那我们来跟大家讲哈，今天要跟大家说的就是我们的外交部分，因为这个梵蒂冈的部分传出来，全美天主教记事报 National Catholic Register 就报道说，教宗方济各为了加温梵中关系，可能会牺牲跟台湾的外交。但是今天外交部长林佳龙说，外交部密切关切，但事实上双方关系非常密切，因为在台湾有将近20-30万的信仰者，这是我们推动外交最坚实的后盾。另外呢，卢秀燕2028是卢科佩。卢秀燕说，她自己以身作则，在上班时间不会谈选举或党务，但是根据了解，不是跟柯文哲配了。好，那我们今天看到这个部分呢，也有这个大家在分析，你看看这是一评的新闻网，认为78%的网友认为柯文哲是应该立刻辞职，你现在只是请假，应该立刻辞职。好，广告之后回来，我们还有独家的内容，以及要告诉大家，就在今天晚上要进行的沈庆金的羁押庭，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现场，我们来看一下哈，在今天年代晚报8月29号的新闻焦点，柯文哲鞠躬道歉5秒钟，而且是说告假3个月。另一方面，假账风波讲不清楚。那另外呢，谁会来接柯文哲？现在传出来可能是黄国昌，或者是柯文哲指定的中央委员林富南。但是中央委员也可以柯文哲再指定，是不是可能指定蔡壁如呢？好，我们要看一下呢，在今天应小薇跟这个沈庆金9年之前的同机照曝光。微星集团主席沈庆金低头讲手机，而他身旁坐的就是应小薇，两人在2015年一起搭飞机去澳门的照片现在也被翻出。尽管两人表示只是巧遇，但这神巧合还是不免让人联想。应小薇被指控是金华城案牵线人，现在他和沈庆金双双遭到。好，我们来看到呢，他在之前还保持微笑，但是呢，他一旦被申请羁押的时候，大家都非常的震撼。等一下马上就开庭，我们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现场，我们来告诉大家哈，在今天呢，辉达财报行情失灵，所以跌了大概8%。今天台北股市也是跌，台积电今天跌21块，收在943块。另外，我们来看到今天晚上的升压题，我们交给记者来告诉我们，请玉文告诉我们。是的，玉文。好，主播观众，我们持续为您掌握金华城弊案目前的最新发展进度。昨天检联是大动作的展开搜索，搜索了48个地点，随后也带回了6名被告来到台北地检署进行复讯。那么经过漏夜征讯之后，有其中的3人是遭到检方声押。